她是坐在副驾驶上最有魅力的女人，也是歌声与颜值严重不符的人。别人靠歌声吃饭，而她靠多年前的丑闻走红。一根玉米一个电钻，让刘娇娇变成合同发型。刘娇娇吃玉米为何令人如此难忘，以至于2年后还被人念念不忘。我是榜姐，下面让我们一起走进刘娇娇的网红之路。我能喝下最烈的酒，却不能度过没有你的春秋。我想牵起你冷冷的手，却再也盼不到你的回眸。刘娇娇转型成为音乐网红，歌声比经历更沧桑。她坐在副驾，唱歌比谁都潇洒，身上成熟气息太浓烈，以至于根本看不出她才26岁。短发与飒爽的刘娇娇显得格外适配，整齐的短发与潇洒的眼神让刘娇娇重新走红。她的歌声并不比其他网红更优秀，但她的颜值高，身材好，每一次出现都能让人眼前一亮。在炎热的夏天，她穿得格外清凉，基本上都是吊带短裙，稍不注意就会走光，但刘娇娇会保护自己，在走光前用手遮住裙子。有网友认为刘娇娇和严九冰风格一致，两人都在副驾唱歌，并且侧颜比正面好看，只是严九冰几乎不直播，在网红生涯中只为赣州脐橙做过宣传直播，而刘娇娇喜欢直播，从几年前开始她就想吃直播这碗饭，却未曾成功。如今刘娇娇转变风格，卷土重来，一出现就充满贵气，气质比之前上升不止一个档次。来啦！你走后心憔悴，白色油桐风中纷飞，落花似人有情这个季节。刘娇娇的歌声充满沧桑，这或许和她的声音有关。虽然外形靓丽，但声音像抽了20年白姜，是天然烟嗓，唱出的歌声深入人心，让人久久无法忘怀。虽然刘娇娇努力许久，却依然改变不了在网友心中的形象。她想靠颜值身材走红，但网友忘不掉她吃玉米的样子。2年前，当刘娇娇挑战用电钻吃玉米时，不慎被电钻缠住头发，虽然反应迅速，保护住头皮，在现场没发生流血情况，使自己没有实质性的受伤害，但头顶的头发保不住，她只能狠心把发顶剃光。别人都是将碎发修剪，留下头顶的头发，而刘娇娇的造型让人忍俊不禁，头顶光秃秃，四周是长头发，看起来与合同发型相似，谁也不知道她是怎么让头发长出来的。那时的刘娇娇还是天灵小辉的伙伴，两人就像一对显眼包。只是如今的刘娇娇经过手术指导，摇身一变成美女，与之前完全不同，在短时间内完成翻天覆地的转变。只是她的颜值经常被人嘲笑，作为一名老网红，她曾经的颜值依旧在人们脑海中，即使她如今变得精致，却还是无法改变人们的记忆。只要刘娇娇出现，就会有网友翻出旧照，让人们想起她的真实颜值。虽然她通过技术手段变美，却无法再对嘴唇做出改变。不管在什么时候，她的嘴唇都翘起来，在唱歌的时候格外明显，甚至被人戏称是邓刚最喜欢掉的翘嘴。这种不够尊重人的笑话，竟然得到1000人点赞，对此你怎么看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关注我，你想看的网红故事尽在网红闲鱼榜。